我不知道有位投资人今天在不在现场，他也询问我，关于棒日的交易的行情。那这位投资人棒日，我觉得做的不太好，在148的位置上去做空了棒日，148的位置上去做空了棒日。我们来看一下148的位置在哪里啊？好，我输一个标准的148啊，148的位置去做空了啊，棒日。那么棒日的这个图形去做空的位置，它在这样一个环境当中去做空啊，无论我把这个图形变得大一些啊，还是图形变得大一些啊，同时呢，我也拿这个案例来做一个讲解吧。棒日刚刚开始的一波。刚刚开始的一波行情，我们也是昨天去入场的棒日。我们通过一些对投资人的一些错误做法进行一些反思，去得出一些正确的交易的结论。148的位置做空，做空棒日。那么我们来看148的这个位置做空棒日有几个点啊？我们来把这几个点，这是棒日的四小时图，我们来把这几个点依次去做分析，来看一下这几个点是否合适啊。1号 K 线，2号 K 线，还有中间的这个颜色很难看啊，把它换成一个，这叫什么颜色？深湖蓝色。一共出现了三次可能的入场机会。我们来看这三次入场机会上，有哪个行情是有可能成为一个正确的入场，并且这个行情该如何去处理？一共三个单，好，那第一个位置148的这个位置上合适吗？我觉得大型阳线向上上穿的这个线型啊，第一个入场的位置，我们在这里表示出一，我觉得大家在这个时候呢，最主要是对自己交易的一个反思啊，就是。有其他人这样做了，有其他人这样做，你也有可能这样做啊。第一个位置，如果它的入场位置是一位置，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图形是个逆势交易啊，在这个位置上，无论它是上去的这一瞬间还是下来的时候，它都是逆势交易。逆势交易没有做对啊。那么如果反过来说，二位是上去再下来的时候，在这一天里面做，它是跌破了一个碎小线型往下走，确实是些许的反转的征兆。如果前期在148的位置上有强阻力的话，这个位置做空是可以的。好，我们在这个位置上可以试单，但是你请注意，我们以碎小 K 线去在这里时候去切入到这个行情的时候，如果我们以碎小线型切入的时候，止损应该是放在哪里？止损应该有明确的设置点，就是它的这个前期波段的高点之上，这个高点之上就是应该
设置止损的位置。而我们看到今天这个投资人还问我说 Kevin 老师，是不是我的这单做错了？另外三位置，三位置做空，这个位置再往上做空，我觉得它的错误就更加明显了，因为我们看到这个行情走出了一个上涨回调，看低之后再往上走，这是应该是一个 N 型结构快破位的点，实际上三位置应该是单纯的看多行情，这个行情很明显啊，就是三位置走的一个图形应该是一个 N 型结构，也就是说行情第一波走出一波上涨行情，第二波经过回调之后又走一波上涨行情，所以三位置的一个是是一个 N 型结构的单向看多的一个结构，所以在三位置空的时候应该不对的，它在交易当中做的这个三位置空单是明显的方向错误。我们把它这些错误，就是首先它几个位这个位置不对啊，它的这个做空的位置不对，交易的思路不对，那么中间我想问一下在座你们各位，截止到目前他在这些所有的交易当中，所有的这些错误当中最为清楚的一个错误是什么？他最清楚的错误是什么？也是要求我们各位同学永不再犯的一个错误，永不再犯的一个错误。我们看到朱永强同学就说了啊，止损没有止损，Jasmine 大叔啊 ，Jasmine 同学啊，你回答问题的话，也可以在我们的群当中回答啊。那郭超同学也说没有严格的止损。其实我们经过了在课堂当中的学习，对于这个看法应该是相当的清楚。我们无论怎样，就是在中间一位置空、二位置空、三位置空。whatever 在哪个位置上空，你都可以能够讲出自己的一些道理，你都还算是可以的一个道理。但是无论这个地方做错的位置就要去止损，你注意如果不止损的话，这张单从140最高的位置到了哪里呢？我们看到最高的位置到了约略到了153的这个位置上，我点一个叹号。那在153的位置上，这位投资人实际经历的浮动亏损有多少呢？已经500点浮动亏损了。今天他做了几手单？两手单。那这位投资人做了两手单，500点亏损。我约略一算，如果按照假设，这其实是1000日币嘛，我们就按照每点交易损失$10的话。每手损失$200啊，损失$20，损失了500点，就是$10,000，就在这个过程中就$10,000就出去了，就这一波行情$10,000的亏损就出去了。我说句不客气话，$10,000可以把我们的这些欧洲盘解盘、美洲盘解盘，我们的初中级课都上一个遍了。但是就在这一笔交易短短的一周的时间里面就亏损了$10,000，而如果你正确交易的话，我们去对应这个止损点，对应一个止损点，无论怎样，我们拉过去的时候，你发觉它的止损点是多少呢？平移过去148.60，它带来的亏损只有60点，只有$1,200，而面对的$1,200的亏损和$10,000的亏损当中，到底选择什么，何去何从？我觉得太明显了。那时至今日啊，时至发展到今天，又如何去对待这个行情呢？我觉得我给这个投资人的建议是，你将止损守在153，同时可以持仓啊。当然，我不建议他砍仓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棒日呢有可能下来。可是你注意我们做棒日的空单是在这个高位进行试单啊，并且做出了
破位再加码，第一单先做试单，先从一开始去切入到这单，而它股市的一些保护措施，所以使得这个行情会变得非常糟糕。所以我们在这里的时候，投资人的亏损反思啊。实际交易啊，那么我们再去事后处理的时候，做出了一些评判，可是无论怎样评判都远远不及他在第一时间去做出这样的判断是最为合理的一些动作。所以我在这里也告诫各位同学，你们在做单的时候要去严格去恪守自己的止损啊，这些非常基本的一些交易的状况，在某些时候有可能会影响到你的整个的交易生涯。我把这张图也发给我的群当中的我的助手啊。那我们就把这张图定义成投资人的亏损反制，以及一些正确的做法。我们棒日昨天晚上进的105.73，今天已经有了40多点的运行。如果它再往下跑，我们还会加码，这是正确的做法。你发现即便做也会去做出止损，不是行情不会，就是我们分析了那么多，还是认为这个行情还有很多多变的地方。那你就更需要去做一个调整。好，这是我们看到的棒日的行情。好，那现在已经到了22了，就